又是一年采菌季，云南食用菌为何销售火爆？松露、鸡耳、羊肚菌、鸡枞菌、鸡油菌、龙爪菌、五菌、蒲孙、黑牛肝、球盖菇、冬瓜菌、绣球菌，野生菌和人工菌有什么区别？创意组合食用菌有哪些独特之宝？敬请收看本期消费主张。云南堪称是菌的故乡，历来有菌出云南之说。对于云南人来说，食用菌是任何食物都无法替代的家乡美味，更是春天里独有的味道。在昆明大观转新农贸市场，各类食用菌大量上市，鸡耳、羊肚菌、鸡油菌、龙爪菌、五菌、竹荪、球盖菇、绣球菌琳琅满目，吸引了不少消费者前来选购。这位吴先生一大早来到市场，挑选了好几种食用菌，打算带给成都的朋友。羊肚菌、鸡油菌、金耳、银耳，这些都是我们这个云南比较有特色的，然后我们带到外地去给外地的朋友尝一尝。今天花了多少钱买菌子？290块。价格还可以吗？还可以，比到外地实惠很多。吴先生购买食用菌的这家摊位在转新农贸市场已经经营了20多年，摊主陶金平每天销售的食用菌品种有20多种，从早上到中午他都忙得不亦乐乎。一天能卖多少？一天能买3-4千都可以的。陶金平的摊位上有羊肚菌、野生香菇、黑皮鸡枞、金耳、鸡油菌、牛肝菌、白参、新鲜野耳等品种，主要以种植菌为主，价格从10几元一公斤到200元一公斤不等。这个是什么？白参又称人工干巴菌，叫起来特别的香，它主要用来炒吃、蒸鸡蛋、炒鸡蛋之类的。像这个大的是杏鲍菇，昆明才有的金针菇。这个是鸡油菌。对，咱们这个20多个品种，目前最贵的是哪个菌？羊肚菌和竹荪，羊肚菌180、170都在卖，一公斤哈。啊，对。像这个竹荪呢？竹荪200。而在徐燕的摊位上，同样是羊肚菌和竹荪卖得最为火爆。它的区别就在于野生羊肚菌，你看它长得比较粗糙，种植的你看它一比就比较的出来了，它纹路比较粗，种植的比较的比较细，种植的好看了嘛。野生的它比较难看一点，吃野生的还是多，但是少，供不应求的这个属于是。为了让消费者品尝到食用菌的美味，徐燕还贴心的为每一种食用菌都标注了名字、吃法和功效。人工种植的鸡枞啊，大姐写的是炒青椒、炒肉、煮火锅、凉拌啊，它的吃法就一目了然了哈。黑牛肝是炒着吃，然后还可以煮汤。这个是人工的大球盖菇，你看可以炒、煎、煮，还可以生吃。离开了农贸市场，接着随后又来到了昆明木水花野生菌交易市场，这里是全国最大的野生菌交易市场。马明刚在这里从业多年，他告诉记者，野生菌每年3月就开始出现，6月份大量上市。他这现在有一些数量不多、价格较贵的野生菌，它们是什么品种呢？这个是野生羊肚菌，产自哪里？产自香格里拉维西。你看它长得奇形怪状的，然后肉特别厚。纯野生羊肚菌现在我们卖420一公斤，古蜀菌是刚刚上市的。好新鲜啊，我都能闻到野外的这种味道。对，野生的啊，够野才够鲜。这两天我们卖到220一公斤，你手摸到的话它就会变成铜色的。哇，青铜的颜色原来就是这样。对，是有些人呢就会把它叫铜粒菌。这个是松露，黑松露。哦，这么大个的。这个产自7郡，像这么大的松露的话，因为特别少，所以它的价格也比较贵一点。现在是卖到2400一公斤。半斤左右的话，应该是这一个就要卖到600元呢。它这个时候是尾期了，独一无二的野生菌，长存到最后的感觉。物以稀为贵啊，稀罕。马明刚告诉记者，尽管现在野生菌的品种不多，价格昂贵，但是物以稀为贵，还是供不应求。
在野生蕨还没有大量上市的时候，人工种植蕨是目前市场上销售的主力品种。这个是市场上常见的球盖菇，22元一公斤，适合生吃、炒或者油呛。这个颜色非常金黄的叫做鸡油蕨，也叫鸡油黄，与球盖菇价格一样，煮汤和呛炒都可以。这个黑色的是什么菌呢？这个菌子很特别哈，顶上像打着一把小伞，小伞呀，这个是人工的黑皮鸡枞，它的口感是有点仿野生鸡枞菌，但是它的样型呢还是有区别的。现在是卖65一公斤，这个的话也可以拿来刺身吃哦，直接清洗一下，然后切片就蘸一个蘸水就可以了。这盒我觉得它有点像银耳，哎，确实不是银耳，绣球菌，长得比较秀气，木质的清香。绣球花的这个感觉是直立的一朵哈。对对对，长长的，摸起来有点刺刺的，吃起来是脆脆的。现在卖到38块一公斤。马明刚说，云南的种植菌品种繁多，不仅形态各异，外观漂亮，而且口感丰富，价格便宜。那么你见过吃过这些菌吗？这个颜色的话是叫金耳，名副其实，这一朵好沉呐，特别重，然后肉肉的，很有弹性，把它掉下去它都会弹起来的感觉。现在我们卖是45一公斤。金耳相对来说比我们的银耳肉质要饱实很多，生吃是最好的口感。然后呢就是熬糖水，这个菌叫龙爪菌，我们也叫它肉肉菌，因为它有点脆脆的，非常清香，海里面珊瑚的那种感觉呀。 对， 对， 对，太漂亮了，很香这个。所以在我们云南的话，生物的多样性真的是非常神奇的。这个呢外地的朋友特别喜欢吃，因为怎么煮它都是脆的。现在我们卖到48一公斤。金色、珊瑚色让记者大开眼界，那这几种淡紫色、咖啡色、黑色的菌又分别是什么品种呢？这个叫冬瓜菌。哇，这个清香太特别了，好高雅。现在是卖的85一公斤，它的口感就是甜甜的，有点回甜的感觉，跟鸡枞的味道有点相似。看这一朵漂亮不漂亮，它的这种层层叠叠，有这一朵数都数不清的感觉。对，像一群飞舞的蝴蝶，所以我们就叫它舞菌。这个舞菌的价格呢现在是85块一公斤。你看它的这个外观是咖啡色，它的味道有点相似干巴菌的味道，特别香。但是干巴菌就是要卖到1000多一公斤的啊，所以可以作为这个野生干巴菌的一个替代品。没干巴菌的时候可以吃这个。人工的黑牛肝像这个的话，现在我们卖到65块一公斤，捏不动，很紧实的，一切开它也是像牛肝一样，见手青的一样的，摸到它也会变青的。这个的话它是种植在热带的地方，比如说我们云南的西双版纳啊、沿江一带就有这个黑牛肝，它一定要在气温高一点的地方。在马明刚的摊位上，记者见到了十几种野生菌和人工菌。那木水花野生菌市场里还有没有其他野生菌呢？虎熟菌，摊主说来自云南保山，现在卖280元一公斤。在虎熟菌的旁边，记者发现了一个泡沫盒，里面只有几根菌，这是什么品种呢？鸡枞，这个是鸡枞菌哈。对对对。为什么要用这个塑料袋把它给包起来呢？如果说不绑它的话，它就晚上会开散，开散的话它就营养价值会丧失一点啊，就不值钱了。对对对对，这种现在卖到2200一公斤哈。对对对，今天。对对对。为什么这么贵呢？它比较稀少，每天来到市场的话它这个货你看就这么一丁点货。这里面其他几根就是相对较小一点的哈。这个比较贵的，这个是可以说目前的精品，这个的话要在2800一公斤啊。对。记者数了一下，这些野生鸡枞菌大大小小加起来只有7根。摊主说一般鸡枞菌每年3月就开始出现，但是非常少见。今天的鸡枞产自曲靖市会泽县的石门坎村。马明文打开了手机里的视频，因为稀有珍贵，一般村民发现鸡枞后都会录制采摘的视频。八点钟挖出土的这个鸡枞也是，马上就打电话给我，他说今天有点鸡枞，而且发上来给我卖。今年的第12批鸡枞了，第一批是一朵。一朵鸡枞卖了多少钱？300多块钱。马明文说，目前这7朵鸡枞已经被买家预定，很快就能快递发往广东深圳。除了古熟菌、松露、羊肚菌、鸡枞这4种野生菌之外，
记者还在市场上发现了另外一种价格昂贵的野生菌，也非常罕见。它是什么菌呢？它叫红葱菌，又叫箭矢菌。生长这个红葱的地方，云南的文山、西双版纳、红河这一带都会有的。现在是第一波，是卖3600块一斤。金茂的下面这个，它手摸到之后就会变成青色的，你加工不好呢，就会有毒剂了。薄荷经营，加上火候的油温，加到一定的程度，它吃的口感就是特别香了。要注意啊，加工好我们吃起来就是健康，如果吃不好就会带来生命危险啊，这个很关键的。与这些来之不易的野生菌相比，人工种植菌的获取就容易一些。这里是昆明市官渡区的小康郎村，李兴祥种植了21年的鸡油菌，如今已有了年产20万袋的规模。李兴祥说，由于今年云南持续干旱，再加上刚刚采摘了一轮，所以棚里鸡油菌的数量并不是很多，但品质非常稳定均衡。一簇簇的鸡油菌黄色明亮，如同一个个金色的小喇叭，非常好看。鸡油菌怎么采摘呢？兜着它的底部啊，左右一摇，轻轻就起来了，口感比较好，吃起来比较脆，有一个独特的香气。那么最大的有3公斤多，太好吃了。这个因为我们觉得吃鸡油可能有点腻哈，对，但是这个素的又能吃出油脂的这种清香，哇，太棒了太棒了。李兴祥告诉记者，因为鸡油菌口感独特，可以凉拌生吃，所以销量一直不错。1公斤10块吧，批发价。你这20万袋的话，一年产量有多少？光鲜菇的话100多吨。预计今年能够卖到多少呢？今年能卖个100-200万吧。近些年云南种植菌的规模异军突起，不仅有这种原始的大棚种植，更有一些高科技现代化的种植方式。在这个菌菇工坊里，到处弥漫着水雾，如同仙境一般。十几层的铁架上摆满了金灿灿、黄澄澄的菌菇。这是一个金灿灿的世界，日常时端的产能。我们将把云南大山里面的野生资源转化成为老百姓餐桌上的一道美味。野生金耳主要分布在我国的三江并流地区，资源非常稀缺。现在我国掌握了金耳人工栽培的芯片技术，培育出了完全自主产权的品种。金耳有什么营养价值呢？这个金耳呢，它的最大特点就是含有丰富的金耳多糖。金耳多糖呢，是增强人体免疫力、降低血糖的非常好的食材。金耳因为其颜色金黄、外形独特、口感与银耳和其他菌子也有很大区别。你现在就可以直接品尝了。生吃吗？生吃。清香，然后这个金耳啊，它掰下来的时候实际上是有弹性和韧劲儿的，吃到嘴里以后呢，软滑嫩，就像吃那个糯米，软软的糯糯的。市场的价格呢，在80元到100元一公斤，供不应求。种植菌价格相对便宜，而野生菌则价格昂贵。数量稀少的野生菌究竟是怎样被找到的？又能否卖出一个好价钱呢？记者决定前往目前出产野生菌较多的曲靖市会泽县寻访一番。会泽县纳沽镇的石门坎村盛产鸡枞，菌类经销商李坤兰人称菌兰。他带着记者先是来到了石门坎村的一座山上，漫山遍野都是松树林，这里会有什么野生菌呢？哇，这你来看，这有，这是什么菌？这是野生的羊肚菌。它怎么那么小啊？对，野生的都不大，所以才珍贵。像这种小个的能卖到多少钱一公斤啊？太少太少了，前两日的话我们都要卖到300多一公斤，还没货。经过半天的寻找，俊兰和记者一共找到了4朵野生羊肚菌。趁着天还没有黑，俊兰叫上村里的朱正强大哥，看看能否寻得到另外一种名贵野生菌鸡枞。这一天捡鸡枞得走多少里路啊？一天能要走10公里左右。朱正强很快就在另一处鸡枞窝里找到了菌子，挖开泥土，一颗新鲜的鸡枞菌就露出全貌了。哇，
到头了已经。对，挖断了不值钱的。紧接着在这朵鸡枞的旁边，朱正强又发现了一朵更大更好的鸡枞。好大呀，刚刚那朵大太多了。这个朵呢便宜一点，那个呢更贵一点，两朵的话应该卖到100多块钱吧。云南野生菌和种植菌种类繁多，每一种都散发着自己独有的魅力，但凡吃过的人都对那口鲜和菌香记忆犹新。马明刚不仅经营野生菌多年，还擅长烹饪各种菌类。新鲜的金耳最佳食用方式就是做成刺身，经过冷藏后，金耳和葛根切成薄片，整齐地摆在盘子上，食用时口感软糯清香。将金耳切碎，焯水沥干水分，再和切碎的马蹄一起拌匀，加入少许蜂蜜，装进掏空的树番茄里，好看又养眼。它这个金耳实际上是有一定的粘性的，你看跟这个清爽的马蹄在一起，它有这种胶质感哈，很清爽，嫩嫩滑滑的。这个要一口吃，一口吃的感觉会更好。哇，更爽一点哈，来尝试一下，好爽好爽啊！丝瓜尖经过焯水过凉，拌上油炸后的鸡枞、红椒丝和蒜片，香气四溢。这个鸡枞的话，你必须就是我们是用的一种山上的红籽过了榨油的，它炼出来油是特别香的。吃的时候一定要一口丝瓜尖，然后加一个鸡枞，那真的是非常的美味，绝配啊！炒最能激发五菌和干巴菌独特的香气和口感。五菌掰成小块，皱皮椒切好后和红椒、蒜一起煸炒，再加入五菌翻炒出锅。而干巴菌最适宜和诺邓火腿搭配，用青胡椒煸炒后加入米饭，炒饭颗粒分明，煞是好看。干巴菌一般的话就是在贵的时候都是2000多一公斤，就是这样炒一点点干巴菌，它的香味足够了。这种干巴菌的香气真的是无可比拟，无法替代。它又有这种嚼劲和口感，对，然后又自带迷人的香气啊。名贵的食材制作过程简约而不简单，黑松露先切成碎块，和鸡蛋混合在一起搅拌均匀，然后倒入热油中煎炒。出锅后就是这道黑松露炒蛋，做法简单，几乎家家户户都能操作，味道却是独一无二的云南风味。黑松露和茶花鸡在一起又能碰撞出什么美味呢？把茶花鸡腿焯水，加入葱姜干辣椒、蒜、八角等调料一起卤制，再把普洱茶爆香放入卤好的鸡腿，等到快成熟的时候插入黑松露碎收汁即可。用黑松露酱也能使普通的白萝卜大放异彩。白萝卜切块炖煮成熟，葱姜蒜煸炒后加水，放入白萝卜、黑松露酱、火腿丝和黑松露碎，风味独特，香气和这种油脂感啊特别强了。对，首先你沾到萝卜的第一感觉就会闻到黑松露香味。黑皮鸡枞和紫色的冬瓜菌焯水之后切碎，加入调料拌成馅料，再把透明的米皮浸水泡软，装进馅料，用韭菜丝扎成一个个小袋子，点缀上手指柠檬，看上去是不是非常有食欲呢？创意十足的当属野生羊肚菌了，把甜笋剥皮切片，压成圆形备用，再将黑毛猪剁碎，加入羊肚菌和调料，做成饺子馅儿。甜笋荡皮儿，包入馅料，上锅蒸熟。在碗中放入羊肚菌、菌汤和甜笋饺，清新爽口，菌香浓郁。这两种菌子，我觉得它们的口感融合在一起是不油不腻，清甜可口。再加上我们刚才蘸了一点这个蘸水哈，有一点辣辣的、酸酸的，汤和羊肚菌真的是很绝美的啊！甜笋是不是甜甜？其实野生菌的烹饪手法真的是多样化的，好的食材简单的烹饪真的就很美味。
在云南还有哪些受欢迎的菌类吃法？自然少不了野生菌火锅了。火锅的做法一般大同小异，菌子食材的新鲜度就决定了味道的鲜美与否。做野生菌火锅，要先用两三年的土鸡来吊汤，再倒入菌子，熬制40分钟以上，才能体会到野生菌的鲜味爽口。当然，食用野生菌要忌葱、忌驴肉、忌大量饮酒，以免引起中毒哦。除了火锅，云南的食用菌还有哪些特色美食呢？新鲜的羊肚菌可以配上芦笋爆炒，用热油把宣威火腿入锅爆炒一下，再将羊肚菌和芦笋先后倒入锅中翻炒，最后加入少许盐，经过翻炒后就可以出锅了，鲜嫩的感觉让人满口留香。鸡枞则可以切成薄片，用热油过一下，再配上青椒翻炒爆香，最后倒入五谷杂粮一起翻炒，出锅前加上少许盐，尝起来清爽可口，香气宜人。黑牛肝菌去根洗好，把粗脚的黑牛肝菌切成薄块，接着把酸唧唧的叶子撸下来，再把小番茄切成片，胡萝卜切成丝，香茅草干切成片备用，然后把黑牛肝菌放入烧开的水中焯上2分钟后捞出，接下来把焯好的牛肝菌过一下油，将蒜片和红辣椒放入锅中爆香，然后加入老汤、盐和鸡精，再放入牛肝菌，最后把扎成小捆的酸唧唧的叶子放进去，一道傣式风味酸唧唧煮牛肝菌就大功告成了，鲜香可口，在炎热的夏季刚好解暑解腻。此外，白葱牛肝菌则用蒜片和韭菜加红辣椒煸炒，也是爽滑多汁，让人垂涎呐。大红菇富含氨基酸、多糖、维生素和甾类化合物，营养丰富，味道鲜甜。新鲜的红菇用来涮火锅最好不过了。当红菇倒入翻滚的水中，你会惊奇地发现，慢慢的整锅水都会变成玫瑰红色，非常诱人。而红菇富含的铁元素可以加速血红蛋白的合成，有补血的功效。把大红菇切成块，大蒜切成片，先用大火对大红菇进行爆炒，几分钟后加入蒜片继续翻炒，蒜爆大红菇色彩艳丽，滋味更鲜，浓香四溢。新鲜的大红菇用来做汤也是非常爽口的，席间来上一碗大红菇汤，鲜甜润滑，满足感从舌尖到心间油然而生。青头菌也是云南本地人比较爱吃的一个品种，因为它的做法多种多样，既可以用蒜蓉来简单的煸炒，两者相辅相成，也可以借鉴西式的做法，用鹅肝油来烤制，还可以把土猪肉、姜蒜末、蛋清打成泥，装在青头菌的菌帽子里面，上高压锅文火蒸上20分钟，做成酿青头菌。至于鸡油菌，云南人喜欢把它焯水之后和青红椒以及蒜片一起爆炒，由于鸡油菌比较吸油，这道菜口味浓郁，堪称色香味俱全，用鸡油菌来煮汤或者煮面都会大大增强汤的鲜味。